传言在这森林的深处有一个女巫，专对路人下手。骗小孩的把戏你也信？啊，她出来了，就在你身后。哼，我也不怕你，大宝，到我殿后，我来对付他。我自己来。哈哈哈！一群胆小鬼，必须把你们吓跑，不然影响我打猎。哎呀，肚子饿了，看他身上有没有带吃的。啊，他人呢？不是晕了吗？还我命来！鬼呀！还好把他吓跑了。喂，灵珠，快醒醒！他醒不了了。抓到你了，快脱下来吧！他是网上在逃犯人，专门在森林里扮鬼吓人，来骗取他人的财物。今天特地用这个方法把你引出来。救命啊！鬼呀！有没有人啊？我踩到我自己放的夹子了。